美国俄亥俄州男子 Mandel Weinstein 和妹妹 Riva Ellsberg 感情非常之好。最近 Riva 结婚，哥哥 Mandel 决定带一位特别的伙伴去参加妹妹的婚礼。他的伙伴不是人类，是一只叫 Storky 的大羊驼。这一切都要从五年前的一个玩笑讲起。当年这一对兄妹一起进行公路旅行，17岁的 Riva 仲未有男朋友，但是对未来充满美好的想象，就跟哥哥倾起婚礼的事了。Mandel 仲说自己不会参加他的婚礼，这件事令到 Riva 很不开心啊。Mandel 为了安抚妹妹就妥协，如果要参加他的婚礼，自己会带一只大羊驼一起去。Riva 都仲是很不开心，但是他希望哥哥能够参与自己人生中的重要时刻，于是就非常不情愿地答应了。去年 Riva 订婚了， Mandel 就想起当年的玩笑，他特地在附近的农场租了这一只叫 Storky 的大羊驼，准备带他一起去参加婚礼。一开始 Riva 很生气，觉得哥哥在玩他，但是大羊驼太得意了，他很快就喜欢了这只毛茸茸的客人了。其他宾客都会过去和大羊驼合照，令到这一场婚礼变得格外有趣。为了给大羊驼很体面地出席妹妹的婚礼， Mandel 特地为他订造了礼服，还有小羽毛。盛装出席的 Storky 看起来很 gentle， 和客人都很 friendly 地相处了个多钟，就被送回去农场了。不过他为宾客留下了很好的回忆。Mandel 带着一只大羊驼来参加妹妹的婚礼，出乎所有人的意料。但这一只很可爱的羊驼是一个尽职尽责的婚礼嘉宾，令到 Riva 的婚礼变得很特别。很多年后想起，都应该会觉得很有趣。